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我们每天吃饭肯定少不了这个鸡蛋，因此来说呢，我们买鸡蛋的时候也不可能3个5个的来买，所以呢就会买上很多。那这个鸡蛋买那么多，是不是一股脑的全部放到冰箱里呢？那今天就跟大家来说一说，想要保存鸡蛋，不需要放到冰箱里，也可以让它保存的时间很长。那我们为什么不把这个鸡蛋放到冰箱里呢？主要是冰箱里面我们还放置其他的一些菜品，而这个鸡蛋呢表面是有一些细菌杂质的，而且可能有一些鸡蛋上面还有一些残留的鸡粪，你放到冰箱里是不是把冰箱整个的环境都污染了呢？所以我们买回来的鸡蛋，不管是春夏秋冬，最好是不要把它放到冰箱里。那么放在外界，我们该怎么来进行保存它呢？那其实这个鸡蛋，如果你仔细观察的话呢，它是有大头和小头的。那这个时候放置就一定要有讲究了，小头朝下，大头朝上，因为大头呢它是有这样一个气势的，而里面的这个蛋黄，如果说我们小头朝上的话，大头朝下，那这个蛋黄呢它就慢慢的下沉，沉到下面呢之后呢，可能这个气势就粘连在一起了，所以来说呢，就导致我们的鸡蛋坏掉了。如果说我们大头朝上，气势给它腾出来一个地方，那蛋黄就不容易粘到这个气势，所以来说呢，就可以让这个鸡蛋保存的时间更长一些。那我们就直接把它放在这个鸡蛋托盘里就行了。那如果说你想要让它保存的时间更长久一些，那么我们家里有不吃的这种大米，就可以把这个鸡蛋直接放在大米里面整齐的排列起来就可以了。那这样大米里面是有很多的这种淀粉的，可以很好的堵住这个气势，外界的一些细菌杂质呢是进入不到这个鸡蛋内部的，所以让它保存的时间更加长久一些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还想了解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